一个人的房间，漆黑的夜晚，看着你的故事和你的朋友圈，谁会喜欢孤单，是不想人看穿，最后一点点温暖也被你打散。孤独的人晚上最害怕有灯光，一光的那灯光是你却有一点忧伤，你流泪的眼眶它走不得那样，是生死中的寻找，是自己要坚强。县里很多的乡镇，他们都很团结。
寂寞才错开，到底爱的该不该？你根本就不爱，可我爱放不开，是寂寞才错开。
Shut up.